哎，吃哥，你吃主食吗？吃啊。现在吃还是晚上吃？什么都吃，我饿死了。我们出去点菜都只会说一个词，叫 this one。This one, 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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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is one。那我待会就 this one, this one, and this one。I want this one, this one. Oh, okay. We would like to have this one, and this one, and this one。现学现卖，你这是。你要 which one？ 春哥点的是这个代客里先这个鱼吗？对对。然后八哥，你点的是 white fish fillet 这个 in seafood sauce 啊哈。And I think that's a lot. That's a lot. 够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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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还没点呢，别点了，我就看一看吧，怎么吃不完？你要收藏一个菜单吗？讲。Fish soup. Fish soup. Yeah, it's for me. 好吃啊，这个。没了，我帮你翻个面儿。好了，谢谢。可能海边不能说翻，翻就代表你出去会翻船之类的。对，得说沉，还不如翻了。哇，我已经到头了。我觉得我应该还能再来一小块牛排。哇，但是算了，晚上再说吧。晚上吧。我们还想说，慢慢就可以吃很少，这个旅程就养成一种很好的饮食习惯。就是，结果发现来的人一个比一个的，一个能吃。昨天我们去到那个地方，希区柯克都说是全世界最美丽的日落。哦，知道吧？我就觉得虽然行程很赶，但是不枉此行。真的好美。然后呢，因为你来了，就看你了，就看你今天想做什么。我们回到这里好吗？有更好的，一定有更好的风景。主要我们俩看，我们俩觉得也就 just so so。没看过的风景，才会是这样，不是最好的。其实你现在细想，那个夕阳也就一般吧。我觉得有更好的。对啊，不会的，一般，不会的，真的。好，我们忘记以前的，忘记以前走过的，人生都要往前看，对，往前看。好，我们今天找到一个最美的日落，我也要拍一张。你那个希望不是特别难。昨天我们就有一个疑惑。啊、哦，因为昨天我们两个人依偎在海边看了最美日落，适合那种情侣来这里啊、哦。对啊，你看这个美景，连海鸥飞都是一双一对的。咱们可能需要两个朋友。今天是咱们三个男人依偎在海，为什么这一站没有一个？我下一次回去就帮你们搞定这个事情，好不好？真的，真的，我回去以后就是把我这次的旅程多么的开心，多么的快乐，对，马上发到朋友圈，然后呼吁这各种女嘉宾啊，是这个意思吧？昨天晚上我买了好多杂志，它这些杂志是，就是一些跟老爷车文化有关的杂志，因为这边他们那个文化，就是对于汽车来讲，尤其是。老爷车文化是特别注重这个的，因为我相信这边，哎，咱一会儿可以问问这边有没有老爷车馆，咱们可以去看看，行吗？可以、啊，我不知道，咱可以问问。我现在搜一搜，这地儿有没有什么就老爷车博物馆？老爷车叫什么 ？Grandpa Car， 它就在海边，有个 Old Car， 因为很近，大概100米就到了，我们可以走，直接过去。哎。这个庆祝一下，干一杯，加个油。
不是那个电瓶车呀？哪有电瓶车？哪有一个？哦，真的啊，哦，真的是那个电瓶车啊。Old car， 然后 tuk tuk。啊，他意思说你坐上去，他带你周一圈，然后看看日落这样。也好啊。你可以，你可以坐的哦。我可以坐车，啊、我肯定可以坐。We want to find a place which is the best sunset view in the world. Tom, 500 meters. We can arrange for next 500 meters. 很近。I took this. Wow. I can take you to the beach. Yeah. Okay. Whoa. 海动了。克罗地亚有1000个岛吗？我念出名字都起码有10几个了，就是有名字的大岛。那咱们今天住，明天咱们就找个岛吧，怎么样？要啊，好不好？我们有一个觉得应该要去的岛，马可波罗。马可波罗岛。大家以为马可波罗是别的国家的，其实他是克罗地亚人那个。他是克罗地亚人。对，他是克罗地亚，比较少人。你知道有一个游戏就叫马可波罗吗？Marco Polo， 对，Marco Polo。哦，我们到喽。下去吗？走。走吧。人的腰伤还没有好，这个怕水的，这个腰伤的不要反复。我不怕水，我就是不会水。不会水，这能坐下吗？可以吧。哦，哎，他这没沙子，都是小石子。哇，你坐了下来耶，你好厉害哦。太可怕了。好，您不动了，我们这里待一个晚上。好，好，我不动了。咱们要不服他，他是不是这辈子也起不来啊？我就只能在这待着了。这个水有点太轻了。哇，轻的吓人，真的。下去吗？感受一下，感受。趟了水。对。哇塞。哇，这个节目果然一点随心所欲，真的。小心，我连他这么一个腰，哇，你OK， 我慢慢恢复了。你没有挖，会不会那个？还好，没事。会不会割到石头啊？不会，没关系吗？没关系。哎，要不要？喝吧。好。咦，哇！我看你们下，没事，关键马哥都起来。哎，哇！身体不好是吧？身体不好，没上过直压板我。哎，潜水艇来了，潜水艇红色 submarine 接我们来了。这边，我们叫的船。今天天气不是很好，云很多，估计是看不到日落了。这边没有太阳，我们也拍一张。我叫司机帮我们拍。I want to take a picture, even there's no sunset there, and we want our barefoot in the picture. 1、2、7。腰还好吗？这海水一站，哎，发现好了。这那海水泡腰。虽然有点遗憾，在李成来的时候没有能让他看到真正的日落，但是对我们来说，我感觉是一种额外的快乐。回来了，我们。哦，我们回来了。好香啊！我又饿了。你们俩这个为什么这么？统一的看着我，正有此意，我正有此意。OK。
need 1,600 kuna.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哇，就完了，1600。OK 啦，他时间给我们很多的，这合不合理？不合理，有一点，是不是有点不合理？我们被骗了。但是他也很友善，他也很正直，感觉。你给我这么多钱，我也很正直的，我也会很友善的。哇哇！但是谁要来做这个 old car 呢？哎，强哥呢？哎，啊，那里。啊、I'm sorry， 先逛一下还是怎样？可以逛一逛，对吧？走。哦，这个是纪念品，我会想买那个杯子、冰箱贴。冰箱贴，好，买吧。选一个，选一个。这最好，它最好携带的，然后又可以记录你，你每次看到你就想起来你去个地方做了什么。我选好了，我就要这个吧。好吧。OK，Thank you。我把它收起来好了。差一点，而且它是这个，差一点。I don't need the bag。Yeah。哦。你不要那个袋子。对，不用了。哦，环保。对，一口一口，环保。环保。哦，咱们又走回这儿了，也不错啊，看上去。也没有这样遇过这样没有目的的，没有，也不做决定，没有。我就发现其实可以稍微不用那么赶，对，不用那么着急去赶行程。Marco Maluli。Yeah, I like this. 你要买就买这种夸张的。棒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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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棒